Hello，可爱的粉丝们，以及广大的网友们，以及刚刚刷到我视频的朋友们，大家好。10年磨一剑，我们继续分享我们歌唱当中的第3个问题。上次讲过呼吸，那么我们接着这个呼吸，我们接下来讲呼吸到横膈膜。现在我们就是来把这个声音怎么搭上气息。大家知道我们唱歌是用气息唱歌，我们这样讲话不需要有气息，但是不需要很长的气息，也不需要有准备的气息。我们唱歌是要有准备的气息，并且要结合它的通道。今天的题目就是建立通道和气息的运用。建立通道，我前面的视频都有，大家可以去翻前面的视频。今天重点讲如何搭上气息。为什么一般的唱歌的人，他的声音唱起来干巴巴的，没有共鸣？他就是没有搭上气息。那么如何能搭上气息？我们从零基础开始讲。当一个人喜欢上音乐，想学唱歌的时候，他首先要把自己的声音要有美感。假如你的声音没有美感，那你唱歌怎么唱都是不好听的。这种美感是通过训练以后才能达到的。我们的声音，讲话的声音是没有美感的。那么如何能做到有美感？我们也经常看到有些人讲话的声音很好听，对，他的声音位置比别人都高一点的，声音位置高一点的。一般的人呢，我们就是这样讲啊，就是平常话的。有的人讲话特别好听，他也没学过播音，但是他的讲话声音特别高。我自己有这种感觉啊，特别是北方人，你们的声音啊，音调啊，就比我们南方人有高几个音的，真的是这样子，特别好听。那么是不是他们的唱歌就好听呢？那就不一定了。有的人讲话很好听，唱歌唱不了，因为唱歌它是有方法的。那么如何是我们这种用讲话的大白嗓来提高我们的唱歌声音的美感度呢？首先我们还是要练啊。好，又把话题带回到我们从呼吸开始，然后怎样把这个呼吸和你的声音气息搭上来。好，我们先做好。今天呢，我们给到大家呢是一个发的是第一个是哼鸣啊。我们呢是根据我的歌唱理念或者叫教学理念，我零基础的到我这里来，我都是给他第一是发哼鸣，第二是发乌母音，就2个音啊，没有给他再发多一点的，直到他掌握住以后呢，我再继续给他发其他的音啊。好，首先我们说哼鸣，
哼鸣就是学牛叫，这个视频也有学牛叫哼鸣啊，大家去找。大家知道牛怎么叫？应该大家都知道吧？是吧？这个牛啊，你看它，牛是一个很庞大的动物啊，但这个牛声出来的时候呢，它这个身体呢，一点也没感觉的。这个声音很深沉，很通畅。你们呢可以看着这个视频，自己来学着这个牛叫，试一下是不是很通畅、很自然。你看，声音好像是叹下来的。很多人呢叹不下来，躲在这里啊。这个叹下来，它也有窍门的。什么窍门呢？就是我们干家务活干得很累，我想坐下来歇一下，坐个板凳上，是不是叹下去了？是不是叹下去了？是这个状态，我们把它不要是那是漏气了，是吧？那是我们放松，是不是？那是我们要唱歌，不是这种放松，这种放松就声音虚掉了。我们声音要保持它的饱满。好，状态是这种放松的状态。好，我们来学一下这个牛叫。深呼吸，闻花，好，横膈膜撑开，再来一遍，学会了这个动作的，请在评论区打上3个1。好，这是我们讲的是第一个，用哼鸣去把这个声音气息叹下去了啊。第二个动作，我们来发乌母音啊。声音高了啊，深呼吸。喉头要里面呈圆状的。我们称之为它拉警报。口腔里面有空的啊。这个气息就大上来，没有大上气息的声音是那干巴巴的在这里用力了不要把脖子撑着好，第二种呢，我们叫公鸡打鸣。公鸡打鸣啊，你看这个公鸡，它的嘴巴是这样子的，对不对？公鸡的嘴很小，不像鸭子的嘴，嘎嘎嘎，它是扁的，是吧？这样扁扁的，是吧？那么公鸡的嘴很小，就是我们一个指头来比划它。
公鸡嘴是不是这样子？鸭子的啪啪啪啪，是不是这样子？公鸡嘴，我学公鸡打鸣啊。是不是这样？然后立起来了，然后这个上面整个立起来了，喉窝这里也立起来了哦。舌头怎么样啊？舌头就平放呗，啊，舌头就平放呗。我们所有唱的每个字，它的舌头就是平放啊，舌尖自然着舔在下牙齿的内侧，舌面保持宽宽的自然的状态，不要任何的用力，都不对啊，这样的厚厚的尖尖的都不对啊，就是很自然的呢。只把外形做起来，把里面立起来。好，你这个声音就可以保持气息，就保持会保持更长一点啊。好，跟着视频做啊！如果你能学会这个公鸡打鸣，恭喜你做对了，做对了，而且是不是很放松啊？我再做一次啊！一个是学牛叫，哼鸣学牛叫啊。这两个动作我这里说一下啊。这两个动作呢，你可以去交替着去试。有的人呢，他哼鸣怎么也哼不出来，他哼不出来的，那你就用乌母音，低音也一样，高音啊，你就是这两个二选一。假如你两个都会，那你太棒了，给你点赞啊，给你点赞。你两个都会，都是轻松驾驭，我这个也行，这个也行啊，你非常有天赋，说明你学唱歌有天赋啊。老师一讲你就明白啊，我选这个也行，选那个也行，那你就会学得很快，是不是？那么有的人呢，他就是刚开始的时候，他就是没有这种感觉啊，也有的。那你就试一下，哪一个合适你的，你就专门练那一个。当你把这个练出来以后，反过来那个就会了，明白这个意思吗？啊，就这样子。好，今天和大家分享的就是练习如何用气息搭上你的声音。好，今天的视频和大家就分享到这里。喜欢我的视频，赶紧关注、点赞、分享。如果你的点赞、评论越多，我讲课越有信心，说明我的视频大家越喜欢。如果没人点赞、没人评论，我就做到这里，再也不做了啊！好，感谢大家的收看，谢谢大家。